其实这个 Python 里面，大家是如果熟的话，就知道 Python 它其实是有个编码问题的，就是你必须得把它给强行的定义为在使用 UTF code， 这个比较复杂一点啊，有兴趣大家可以自己去研究这个编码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儿。这里呢，我就直接讲，就在 Python 里面，必须你要用汉字的话，你必须得把它强制定义为一个 UTF 的一个 code， 然后你要必须得在文件的首行加上这样一行，你去百度一下就知道了，也必须得加上这样一行，这样的话它才会是一个正确的编码。好，然后我们发现呢，它这样还是有错，还是有错。实际上呢，你在普通的编程当中，当你在有这个 code 的时候啊，你要把它作为一个 Unicode 的话，你必须得加上一个强制的转换符，也就是你在前面必须得加个 U， 就是说我这个是 Unicode 的意思 U。这样的话，它才会是一个 Unicode 的一个编码。现在我们看到这个地方就没有一个 Unicode 的一个 error， 就说明我们正确的把它进行了编码。但是呢，我们在图形上发现这个字并没有正确的显示出来，这又是为什么呢？这是因为这个字体的问题，因为字体的问题，这是 Matplotlib 本身的问题，而现在不是 Python 的问题，因为它不知道去寻找哪一个字体，所以说它没办法去显示正确的显示汉字。所以我们也必须得显示的定义，它需要用什么字体。然后用字体的话，有一个管理 Matplotlib， 它一个管专门管理字体的一个类 font manager import font properties。然后呢，我们要把这个字体自己对它进行一个定义。我们必须得显示的指明我要用哪个字体，我要用哪个字体。这个地方我就不去找了，大家在你的 Windows 或者说你如果是用其他的系统的话，你可以找到你的字体的一个路径，然后对应的把它写上去就可以了。我这里就直接写，我们先可以给它一个默认的 size 大小18。但是这还不够，我们必须得在这儿。既然我们已经定义了一个，我们现在已经定义了一个这样一个字体，我们现在要开始使用这个字体，那我就在这儿也要加上一个 font。font properties 等于 font， 把它设为我们定义的一个 font， 再运行一下。啊，不对，但是这个地方有错。C Windows fonts， 哦，这掉了一个 N。好，我们可以看到，现在这个汉字就是一个正确显示的一个效果了，一个效果。但是这个字体有点太大了，有点太大了，所以说我们把它调小一点，直接把它调成12看看。好，这个字体好像能够接受了，能够接受了。但是这个地方还有一个问题，我们发现，当它比较小的时候，这个字啊就有点太靠近这个图了，它都是进入到这个图里面去了，但这个"设"还被挡住了。还被挡住了，所以说我必须得往外再来一点，往外再来一点呢，其实就是相当于去移动 Y 值，去移动 Y 值，那么我把它给定义一个 Y 值就可以了。那我就要在这加一个 Y 值，我们可以试啊，Y 等于一，我们先试个一。啊，我们发现这个它的跑得太宽了，那就说明这个一太大了，那么必须得小一点。
试一个0.5。我有时候不查文档，我就直接试，因为看文档比较烦，然后试两下就出来了。0.5也太大了，我就试0.01。啊，0.01看起来好像又略小，略小，那我就加个零点一。哦，0.1看起来差不多了，0.1看起来差不多了。好，这个效果不错。好，现在呢，我们再对比一下看。然后我们现在缺一个 title，缺一个梅西的一个 title。那我们也把这个 title 给加上。set title u。梅西，好，我们再运行一下，啊，这还是有问题，所以说，font 啊，梅西就出来了，但是字体有点小，所以我把它调大一点，而且颜色要调成红色，color。等于 red，大字体大小调大一点，调成20，好，这样看起来差不多了，看起来差不多了。好，到这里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梅西这一块，我们就已经是画完了，然后我们现在接下来把哈维、皮克和切赫的都画出来。我画出来的话，我们就直接复制粘贴比较快啊。粘贴四份儿，啊，这份呢，这个是哈维，对应的改掉。然后哈维呢是绿色，所以这个是 green。其实因为这个颜色要改的地方很多，其实我可以把它设为一个变量啊，但是这里就不设了，我们就用这种比较笨的方式去改，xer，xer，xer，哈维。然后这个也改掉，这个是皮克，这个皮克呢是蓝色。然后第四个就切赫，这是黄色，这个是第四个，好，我们现在运行一下。好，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图是没有问题的，基本上没有问题，但是好像排版上有一点小问题。我们看这个皮克离这个上面，它离它太近了，然后离它自己下面呢又太远了，所以说我们得把这个 title 的这个位置给稍微微调一下。微调一下，那我就拿这个做个试验，拿这个做个试验，那就是它有个 position 的一个 position 的一个参数，然后呢，我们把它
它是一个二维的参数啊，一个二维的参数，其实我们可以查一下 set title。这特的在这里，这特的看一下啊，好，这里居然没有一个 position 的一个参数。但是这个地方有一个 location 的一个参数 ，the defaults to center， defaults to center。position。我们直接搜 position， 看能不能搜得到。很奇怪啊，它文档里面居然没有这个，没有写它的这个 position， 好奇怪。因为我据我所知，这个是可以用的，可能是文档更新没有它的程序更新快，但这个地方是可以用的，我们直接就用了 position。我们先概率试一下，就直接试个 0.5， 然后 0.5， 先看看。哦，我们看到这个皮克它跑到中间去了，说明它这个某一个值太大或者太小，肯定是 Y 值 ，X 值肯定是没问题。然后这个把它调成 0.1， 试试看。啊、哦，又不对，那说明这个值我得把它再调大一点，一。好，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好像差不多的样子。差不多的样子，那说明一是可以的，但是太低了，再稍微调高一点，1.05，啊，又太高了，1.01吧，这样看起来好像差不多了，差不多了，啊，我们当然把这个去同样的复制到其他的里面。好，我们再运行一下。好，这个图就跟我们现在画的这个图就非常的接近了啊。但是我们看现在还有一个问题啊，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它这个数字啊，有时候又太多了，它会产生一个重影，一个重影。所以说我们得把这个强制定义一下。我们看这个20、40、60、80、100，这个就很好看。我们就不要这个，我们就把全部都定式成20、40、60、80、100。这个值呢就是 y ticks， 所以说我们把每个都也给它 set 一个 y ticks， y ticks， 强行定义一下，20、40、60、80、100。我们先看一下是不是啊？嗯，看起来没有问题。那我们就接着。好了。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我们所有的 YTX 呢全都成为统一的20、40、60、80到100了。好，然后这个图呢就已经是非常完美了，非常完美了。当然啊，我们这里写代码的方式还是比较笨的。我们其实完全可以把这个代码改成一个 for 循环。改成一个 for 循环，就是同样的代码呢，我只用
只用写一遍，然后可以搞一个函数，把这个 AX1 啊，它的颜色呀，还有它的数值啊，当做一个参数传进去。这样的话，我们程序就会写得更简单一点。但是这里呢，我就不想再多去讲这个程序设计的啊，这个应该是属于 Python 里面的课程，所以说就不再多讲。那我们今天的课程呢就是这样啊，大家课后作业呢就是把我们今天讲的这个图呢给再实现一遍就可以了。好，今天课程到这里呢就结束了，谢谢大家。